你已经毕业了，不用再把心留在学校了，可以跟我们回去了，然后再跟他保留，才保得那么贵。招魂的时候，仪式做完之后，在拔杯的时候，儿子拔了大概五次，都没有硬杯啊。阿鲁那个师姐就说：“阿、啊、伯爸爸过来拔，我拔了两杯也是没有硬杯。”后来表哥来的时候，他就觉得说：“应该他的整个心理还在学校整。”整个心都还在学校，无法跟我们回去。他就直接跟他讲说：“你已经毕业了，不用再把心留在学校了，可以跟我们回去了。”然后再跟他保留，才保得那么贵。哎呀，不然完全都不顺利。我们在那里大概快拖了一个半小时至两个小时有，就是为了这个一直用，就是真的招不到。啊，但是啊，拢五点我就起床。啊，就是拢，成绩阁拢真好，读书拢一名。从小到大都是嘛，都是班上第一。啊，阁做班长嘞啊！一定足乖啦。今仔煎鸡排啊，就是足乖，你唔知唔教？哦，回来还帮我们炸鸡排这样。但是啊，拢五点我就起，足乖吗？应该足乖吧。一定足乖啦。今仔煎鸡排啊，就是足乖，你唔知唔教？哦，回来还帮我们炸鸡排这样。啊，就是拢，成绩阁拢真好，读书拢一名。从小到大都是嘛，都是班上第一。啊，阁做班长嘞啊。